他因星光大道而被大众所熟悉，他曾经被称为草根明星，也曾经为登上春晚舞台而奔波奋斗，他就是李玉刚。这位将反串艺术带上国际舞台的小伙子是怎样从争议不断的草根明星华丽转身的？平时平易近人的他又为何拂袖而去？他又是如何保持一副好嗓音的？今天大牌拍拍档为您一一揭晓，带您更加深入的了解这位女版男子汉。以为咱俩要说相声，对，就这意思。相声演员李玉刚，相声演员石头，给大家拜年了。是石头他们给我拐的呢，如果他们俩不穿，我这个就比较儒雅了。嗯，服装，其实这些服装，这服装都是我的。这服装。然后刚才给石头试的那几个大褂都是我拿来的，今天他要借一套穿，我一共拿了五件，正好借他一件。春晚的那一天正好是一身红色的衣服嘛，属于粉墨登场，今天就是粉色出演了。但是挺巧合的，就是我春晚是一身白色的贵妃的服装，然后呢今天又特意选了一身，也是啊，错了啊，春晚呢是一身红色的贵妃的这样的服装，然后今天呢尽管本色出演，又选了一身红色的啊。上次两场，这次三场，五个月之前吧，9月份，10月11月12日，正好是五个月之前。第二次。五个月之前的差不多就是这个时候。那第一次的时候肯定是就比较紧张，是吧？第一次比这次紧张，这次也会有紧张。主要紧张，担心是哪儿伤害。大剧院。我特别担心音响的这个反听的这个。我刚才看，就是刚才好像在排练的时候，有时候有一些那个啸叫很害怕，因为大剧院不可以在舞台中间摆那个反听的音响，有的地方是可以的，所以对于音乐听得特别清晰，不会出错，在这就容易出错，所以尽量克服吧。自己去适应吧。